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3月14号。这一期咱们聊一聊特朗普。这个特朗普上任50多天不到2个月，可以说无论在美国国内还是在国际社会，都掀起了一阵风暴特朗普风暴这个不算过分牢牢的占据了世界的这个头条。如果全世界有一个热搜或者头条的话，那特朗普一直霸占头条的位置，每一天都在。这个《纽约时报》专栏作家叫弗里德曼，他说一场大解体正在上演。如果你对特朗普总统在乌克兰关税、微芯片等一系列问题上反复无常的策略感到困惑，别责怪自己，问题出在他身上。你眼前这位总统为了逃避刑事指控而竞选连任，同时一心报复那些他错误指控偷走2020年大选的人。他从未提出过一个连贯的理论去解释当今世界最大的趋势是什么，或者如何让美国顺应这些趋势，在21世纪蓬勃发展。这根本不是他竞选的动机。我看过特朗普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记者问他为什么对加拿大的关税这么反复无常，先是加25%，后来推迟1个月，后来又说要加，后来又说汽车再推迟1个月，后来又说要加，后来加拿大反制要加25%，甚至加拿大有的州是不是对美国的这个电力出口加税，然后特朗普又反击那个加关税100%，后来又暂停，就是这么反复无常记者问他，特朗普回答说这是他的权利，他可以根据这个实际情况进行微调，也就是说他不觉得这个有什么不好，烙煎饼朝三暮四的，对他来说这个很正常，希望大家适应。这个《纽约时报》说特朗普胜选以后又捡起了他那些老掉牙的执念和怨恨，对关税的迷恋，对普京的偏爱，对泽连斯基的轻视，对加拿大的敌意，并在政府中塞满了边缘意识形态的追随者。这些人只有一个压倒一切的评判标准，对特朗普及其反复无常的意志绝对忠诚，凌驾于宪法、美国外交政策的传统价值观，甚至经济学的基本规律之上。确实这些川粉尤其是那些华川粉，确实难以理解。那华川粉他一面遭受铁锈区那些红脖子的鄙视歧视，一面对这个川普所做的一切照单全收，不能提出一点质疑。谁要质疑川普，那比质疑他爸那还严重。这个《纽约时报》说于是你看到了今天的局面，一记疯狂的鸡尾酒，时而加征关税，时而取消，时而援助乌克兰，时而中断，时而削减国内外政府部门和项目，时而又收回成命。这些自相矛盾的指令由内阁部长和工作人员硬着头皮执行，他们战战兢兢，生怕被马斯克或特朗普社交媒体上点名批评，也就是发动群众打倒斗臭这个弗里德曼说只因他们可能偏离了亲爱的领袖5分钟前在社交媒体上随手抛出的未经深思熟虑的政策路线。然后这个纽约时报说朋友们，这样的折腾4年是行不通的，就是折腾4年美国就要散架他说我们的市场会因不确定性的而崩盘。这个美股的走势已经给出答案了，就是资本拿脚投票，叫惹不起躲得起这个华川粉最好去看一下股市是不是这么个形式，嘴硬对吧？那你就多买一些美股，把它买起来，尤其是特斯拉。企业家会失去方向，制造商会陷入困境，国内外投资者会丧失信心，盟友会感到绝望，而世界其他地方也会跟着遭殃。当美国总统在短时间内一会儿威胁乌克兰，一会儿威胁俄罗斯，又收回威胁，一会儿对墨西哥和加拿大实施巨额关税，又推迟执行，一会儿对大国加倍征税，并威胁对欧洲和加拿大变本加厉，你没法治理一个国家，没法做美国的盟友，没法经营一家企业，没法成为美国长期的贸易伙伴。他说我们最老的盟友的高级官员私下坦言，他们担心美国不仅变得不稳定，甚至可能变成他们的敌人。唯一得到宽待的似乎只有普京，而美国的传统盟友们则目瞪口呆，震惊不已。然而说特朗普最大的谎言莫过如此他声称自己接手的是一个破
败的经济，因此必须采取这些极端措施，纯属胡扯。拜登确实犯了不少错误，但他任期结束时，在明智的美联储协助下，拜登经济其实表现相当不错，趋势也在向好。美国虽然不需要一场全球关税的休克疗法，就是显然不需要的啊。他说，企业和家庭的资产负债表相对健康，油价偏低，失业率仅4%，消费支出稳步上升， GDP 增长率保持在2%左右。他说，我们确实需要解决与大国的贸易失衡，特朗普在这点上一直是对的，但这本是唯一迫在眉睫的议题。他说，我们完全可以通过与盟友协商一致，对大国实施精准关税来应对，而非如今的混乱局面。说实话啊，好多华川粉呢，为什么无条件的喜欢特朗普呢？实际上隐隐约约的隐含着一条内在逻辑，底层逻辑，就是特朗普反华反得更彻底，就是他表现出来他那个言论上面本着这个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这么一个原则，所以他们无条件全盘接受特朗普，这个要不得我们还是以事实为依，就是他做的对就是对，做的不对就是不对，一事一议。很多华川粉把一些不切实际的想法梦想寄托在特朗普身上，我认为你这个最终肯定会失望，而且会失望一辈子，还是想一想别的办法特朗普解决不了土壤的问题。这个纽约时报说但这不仅仅是你祖辈经历的那种周期性经济波动，而是特朗普引发的深入骨髓的不确定性。这种不安源于一个你熟悉了80年的世界正在被最强大的参与者，一个不知所措，身边簇拥着一群唯唯诺诺之人的国家亲手解构。这个最后这个弗里德曼说这段话非常有意思他说，我美国同胞们，不要问你的国家能为你做什么，而要问你能为特朗普总统做什么。我的世界公民同胞们，不要问美国将为你做什么，而要问你准备为美国捍卫你免受俄罗斯或大国威胁的自由付出多少。我怎么感觉这个话这个句式怎么这么熟悉呢？他这个文章挺长的我看这个纽约时报弗里德曼对这个特朗普的评论首先是深深感到美国媒体比较这个独特辛辣的一面，对特朗普的批评这个是比较深入比较直接。但是我看了几期这个纽约时报，尤其是弗里德曼的这个专栏文章他只是在批评这个特朗普，他并没有反思特朗普是怎么上台的。你美国是选举既然特朗普这么不堪，为什么美国老百姓不选哈里斯呢？既然拜登那么好，为什么民主党内部对吧让拜登弃选呢？难道仅仅是拜登的身体问题吗？也就是说这个作为左派左媒大佬，这个纽约时报他不能解释这个问题。我想特朗普是怎么上台的，恐怕更让大家关心。按理来说就是按我们正常的逻辑，他现在做的这一切，他就不像一个总统做的，就望之不似人君，但偏偏又是他上台了，谁错了呢？对吧？在那个白宫的每日宣传里面，特朗普已经赢了50多次，平均每天赢一次，胜利是接踵而至相比较之下，我们的这个灿荣教授不过是赢了2次而已，双赢，赢2次。特朗普是一天赢1次，有时候还一天赢2次，你算一算吧。说个题外话最近这个复旦大学据说有人批评复旦大学的培养的文科生太多了，要复旦的大学的文科要裁掉很多，要压缩到20%，就把文科砍掉。这里面我觉得这个有点操之过急了。虽然我是理工科但是我是对文科没有一点敌视我觉得需要文科如果我们的文科不发达，你说我们拿什么对付特朗普，对吧？特朗普现在一天赢1次，我们应该鼓励维维老师、陈平老师还有沈毅教授这样学术界的新星有的是这个老将，要鼓励他们肩负起营学带头人的使命要多培养弟子。这个文科不仅不能压缩，而且要发扬光大，不然你不能总是翻来覆去就那么几句话，清产是遥遥领先，什么咱们的这个2000块比美国的2000美金生活水平高得多，就这些理论需要突破最近人民日报就有突破，关于这个外资对吧，那是高质量的多了，低质量的少了。所以我们的文科不是过剩，不是这个浪费，而是我们的文科现在不行。你过去觉得我们的文科太厉害了，显得有点冗余，有点浪费，那是人家美国没有发力。你现在看看特朗普一上台，
人家稍微一发力，我们的文科生啊，我们的这个维维老师，对吧？这个灿荣老师，对，还野生国师那个加德老师被禁言，这是一大损失啊！对，我们那个舆论战线上少了一员老将呢，少了一个这个江湖人士，走野路子的，还有一个就是胡锡进老师，对吧？就这么几个人，然后又没有新的理论，显得跟这个美国啊，在这个舆论上面渐渐的有点落下风了。国内的群众啊，也不满足现状，对吧？就是点来刀去的就那么几句，清查是遥遥领先，群众已经不能满足了。所以我觉得啊，我觉得复旦大学啊，看文科是不对的，应该要重点资源向文科倾斜，要多培养一些，对吧？这个宣传战线上的理论家，寻求理论上的突破。就是说，这么多专家都顶不上特朗普一个人。特朗普啊，他的出现啊，实际上就是弥补了美西方啊这么多年来缺一颗太阳。你要知道，对吧？这个美西方他一直没有一个太阳。你看朝鲜太阳都已经过剩了，但是美西方你想这么多人没有太阳，这是不能想象的啊！就是这个被过去啊这个美西方这个岁月静好的日子所这个假象啊所蒙蔽了，就是他们都没有发现自己缺一个太阳，直到特朗普的出现，他们才发现啊，终于找到感觉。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理解这个，就是在以前啊，这个美西方老百姓过的日子是不错，对吧？但是啊，是腐朽没落的资产阶级，他们或许隐隐约约感觉到什么地方不对劲，但是他们总是找不到原因，他也不知道哪儿出了问题，终日浑浑噩噩的，但是日子过得也还行，所以就这么一天一天的往下过，直到特朗普出现，他们才发现原来是缺一个太阳，有了太阳就有了主心骨，那就是太阳的重要性，这个就不多说了啊。所以我觉得这个特朗普啊，他的某些做法，他就是在准备复制啊红太阳。你看他选的那些人，连这个首富啊马斯克都为他肝脑涂地。这个马斯克和特朗普之间的关系，像不像朱元璋和这个沈万三的关系？反正这个值得怀疑啊，就值得去推敲。但是我要谈的是特朗普对简中对划船粉的影响，这样更容易合拍啊。在我看来啊，这个特朗普啊，他确实啊盗取了我们灿荣教授啊一些这个理论，还有这个互联网上面的这些营销的核心技术。特朗普在上台啊，掀起了这个简中互联网的撕裂。就这段日子啊，围绕着特朗普做的对不对，英明不英明，伟大不伟大，万寿不万寿，健康不健康，已经有很多啊这个划船粉之间啊已经割席断交，互相拉黑。不要说别人了啊，就我这个频道下面，大家也能看到啊，油管上也不知道从哪儿冒出来的好多划船粉的，你只要批评几句特朗普，就像踩了他的脖子一样，搞得我天天忙如拉黑呀。就是这些划船粉啊，非常有意思，就是他试图干涉你，影响你怎么评论这件事情。你对特朗普的评价，你对特朗普的一言一行，必须要按照他们的规范，按照他们的那个观点。很多这个持有自由派观点的啊，或者是说自己是自由派的人，他们认为啊，特朗普践踏移民文化、自由主义，破坏国际秩序，违反这个或者叫反全球化。我觉得特朗普啊，他是不得不那么做，因为这是他的选票决定的，是哪些人把他选上来的，他是由铁锈区、红脖子，或者说吧，是美国的底层选出来的。他的意志某种程度上也是美国底层的意志。美国底层是什么状态呢？按照万斯的这个叫乡下人的悲歌，以及万斯自己推荐的啊叫美国底层这两本书啊，他所描写反映的美国底层社会啊，就叫水深火热啊，这是他自己的书里写的啊。虽然是小说，虽然是文学，但是啊，文学来源于生活，又高于生活。这个我也不去查一些数字了，我只是分析啊，这个美国的底层铁锈区，对吧？红脖子，他们按照美国的保障制度啊，美国的医疗制度，他们应该不是过不下去了，他们的生活啊，基本上啊，就稍微自己努点力，生活还是没问题，甚至再努力一点也有奔头。那万斯他不就这么出来的吗？现在已经是国家级领导人了，这不是万斯的成长，就是足以说明这个铁锈区啊、红脖子他们还是有希望的。当时啊，万斯选搭档副总统啊，不是这个特朗普选万斯做副总统竞选搭档，我当时还觉得这个特朗普脑子坏掉了，选一个小特朗普出来。现在你再回头想一想，特朗普还是老谋深算，因为万斯就是铁锈区，就是红脖子的代言人，就是他们的希望。特朗普让万斯搭档，实际上就是要巩固啊铁锈区美国底层的这个选票票仓。我今天啊才想明白，他如果选一个华尔街的精英，对吧？代表华尔街精英的人来做他的副总统，那恐怕他不一定能赢。那么万斯眼里的这个乡下人是什么个状态呢？我刚才说了，他虽然通过努力啊，他日子还是能过得下去，但是大部分人毕竟看不到希望，不是每个人都能像万斯这样，所以他们就慢慢啊，因为看不到希望，容易堕落、懒散、吸毒。总结一下，就是
就是他认为没有自己施展抱负的一个舞台，没有正经的工作，没有那种对吧，能够让自己蒸蒸日上的那种岗位或者工作。然后他们更多的是做些对吧，比如社区的工作，他们不能像华尔街精英或者硅谷的那些科技新贵对吧那样月薪1-2万美金或者2-3万美金的。然后他们呢又直接面对非法移民或者是移民吧，全世界移民到美国的人，大部分人啊直接冲击的就是这美国的底层，导致他们啊反而还接受这个叫内卷，面临着内卷。这个会导致劳动力成本下降，那对这些底层人来说，人家本来就是提供劳动力的，影响了他们。但是对那些权贵对吧，或者叫华尔街的精英以及这个科技新贵，对他们来说是好事，移民啊降低了他们的这个成本。所以这个民主党对移民啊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甚至默许。而且这些移民一旦身份定下来之后，有了美国身份，他又成了这个民主党的票仓，因为他感谢民主党接纳了他们。所以你看啊，特朗普为什么反移民？在这个万斯啊眼里，这个乡下人眼里啊，你这全世界移民到美国的这些，无论是非法的还是合法，你都是来抢人家蛋糕的。然后啊，这个由于全球化导致美国的这些底层人呢失去了工作，失去了好的岗位啊，制造业、这个金融资本、科技资本，美国的科技得益于全球化。但是这些都是少数人的，对吧？都是精英，而这个美国底层是大多数。这大多数他从全球化里面得到的都是伤害，导致自己是吃低保。也就是美国的这些乡下人、这些底层人，他们希望一个稳定的996，他们也有卷的自由，他们非常想去比亚迪这样的企业去上班。当然了，工资可不能那么低啊，待遇条件还要比比亚迪好。所以你看，特朗普是反全球化，所以特朗普啊从乌克兰手上抢资源，要乌克兰啊把那个以前援助的钱还还回来，这就是做大美国的蛋糕。然后特朗普各种退群裁员，这是节约支出，把福利啊给到更多乡下人。所以大家就不难理解特朗普和马斯克搞的这一套，实际上就是开源节流。开源就是加关税，把国外的钱要回来，撒出去的钱能收回来收回来，收不回来的也停止。节流呢，对吧？节流就是裁员呢，那些美国的公务员、政府雇员先裁掉，对吧？各种会费、各种群费啊，全部停掉，活脱脱的啊，像极了一个公司走下坡路，然后采取了一些措施。大家还记得特朗普搞的叫金卡吧，500万美元一张。不知道这个金卡现在搞到哪一步了啊？也就是你掏500万买这个金卡，你就能获得美国身份。你看他这不就是创收吗？这就是开源。不过有人算了一下啊，说全世界财富在500万美元以上的一共才多少人？完了，关键80%还在美国，就人家已经在美国了。你割这个500万美元以上的人的韭菜，那韭菜就在美国，恐怕这个500万美元一张的金卡也帮不了特朗普太多啊。然后就是特朗普啊，你别看他现在做的在国际上怨声载道，对吧？盟友对他刮目相看，开始怀疑他，很多人还憎恨他。但是啊，他就搞到现在50天了，在美国的民意似乎掉的不多啊，没什么大的影响啊。也就是他现在做的这一切，红脖子、铁锈区，那是相当得意的，得意这一口啊。在他们看来，特朗普是践行他承诺、他竞选时的诺言。特朗普是个言而有信的人，对吧？他竞选的时候这么说的，现在他就这么做，我很爽，我很喜欢。这就是美国底层人愿意看到的，对吧？什么反全球化啊，什么不再往外撒钱，什么把这些公务员全裁掉，今天抓了一个贪污犯，明天又抓了一个哪些部门隐藏着贪污犯。实际上特朗普和马斯克在给底层人民啊，给铁锈区的红脖子提供情绪价值。所以啊，在美国人，这个就是底层人啊，也就是万斯的书里面写的乡下人，在他们的眼里啊，特朗普才是真正的太阳。特朗普的恩情怎么也还都还不完，对吧？如果再过一段时间，特朗普再执政个几年，这个乡下人他就会说啊，没有了特朗普，我们可怎么活？特朗普自己啊也毫不讳言了，他在国会的时候说了，他是美国历史上最伟大的总统。按照特朗普的理论啊，这个华盛顿呢，如果在世，都得往后站一站，也还没轮到华盛顿啊。为什么呢？因为上一届的特朗普理论上应该排第2，所以华盛顿只能排第3。所以说这个理论创新的重要性呢，第1、第2都他一个人包了。受这个启发啊，普京那也可以搞理论创新。在俄罗斯的历史上，对吧？排前5位的总统啊，对俄罗斯贡献最大的前5位总统分别是普京，还是普京，后面才轮到不知道是谁了啊！就连美股啊最近大跌，特朗普也能总结出银学啊，这个我想他应该是受人民日报的影响。这特朗普这家伙估计晚上没事啊，还是要看人民日报的，从中汲取营养啊养分。他把美股下跌啊总结为，他说这不是跌，他说这是战略性回撤啊，是
特朗普总统啊特意而为之，是为了让美国人能用更低的价格买到好股，再一次赢麻了，对吧？特朗普自己对媒体说啊，说媒体啊误读了美股的收缩，他说我们正在做的事情非常伟大，我们正在把财富带回美国啊，这是一件大事。然后总有一天啊，美国人这钱根本就花不完，都不知道怎么花。把它翻译一下啊，就特朗普的意思就是我这在下一盘大棋，你们看不懂。这个就是特朗普也在进化之中啊，他在进步。就是人民日报他现在研究到哪一步呢？随着他往下研究啊，他一定会发现一个词叫结构性调整，叫提质增量。特朗普估计这2天在研究这个啊，他马上他就会解释成啊，下跌的呢都是不好的不好的股票，我们是主动让它下跌，很多高质量的对吧企业能够带来更多工作岗位的企业，它的股票在涨，或者叫结构性矛盾、结构性调整，对吧？结构性上涨、结构性下跌。所以特朗普他还没有掌握好这个结构性，对吧？这个质量的好坏，他现在还没有领悟到，所以特朗普自己把它解释成叫过渡期。他说现在啊下跌那叫过渡期，这个似乎这个理论水平啊这一块弱了一点。过渡期就承认现在困难，结构性调整那是主动为之啊，对吧？那是进步啊。然后美国的这个财政部长贝森特啊，他解释，那你对吧？你作为下属，你的理论不能超过太阳，你的这个锋芒，你的风头不能盖过特朗普啊，这个叫看齐意识。所以这个贝森特啊，他把美股下跌，他解释成叫排毒期。你看特朗普叫过渡期，他说叫排毒期，你看呼应上了啊。但是由于特朗普的这个理论层次这一块低了一点，所以贝森特他也高不上去啊。我觉得他们应该啊，这个晚上还要多花2个小时研究这个人民日报，研究一下7点半的节目，美国时间正好是早上7点半，早上起来边刷牙边看完半个小时再反思，一定啊会有收益啊。但是我觉得啊，鉴于啊特朗普啊他们这一个班子啊天天在模仿在学习咱们，所以我们也不能躺在功劳簿上睡大觉。你要这样的话很容易被美国超过啊。所以我觉得我刚才反对啊复旦大学他砍文科，这就是目光短浅，要不仅不能砍，反而应该资源要向文科倾斜啊。我们现在薇薇老师、蔡荣老师啊都后继无人了，加特老师都70多了，这个胡锡进老师也退休了都，他们的衣钵传给谁呢？年轻一代还没成长起来，所以这个时候你急着砍文科，这绝对是目光短浅，会导致我们人才断档。很多自由派说啊，美国变了，变得越来越像帝国，特朗普帝国。我在想啊，特朗普作为一个企业家、房地产开发商，他更像咱们国内某一个空调企业。就特朗普的行事这个风格啊，难道不像那个女企业家吗？不就是搞个人崇拜吗？加强个人控制。没有人比特朗普更懂关税，也没有人比这个女企业家更懂核心科技。下属的反应也差不多啊。你比如说这个特朗普的下属万斯，对吧？万斯就说了，自己不在乎收入，只想天天跟在特总后面学习经验。这个王自如啊，对吧？也向媒体说过，自己从来都不看工资条，只要距离董事长最近的办公室啊，这都是最幸福的事啊。所以万斯啊，现在开口闭口那就是爱美国、爱总统。特朗普总统万寿无疆，成为这个特朗普总统中心的护卫权，而且是头权，要有事第一个上。这种也有可能是发自肺腑的啊。可以说万斯啊，把爱总统对特朗普的忠诚变成美国事业取得进步的出发点和落脚点。特朗普总统指哪儿他就打哪儿。特朗普已经迈出了第一步啊，把墨西哥湾改成了美国湾。那么往下呢，我觉得特朗普应该啊步子再大一点，胆子再大一点，把美利坚合众国啊改成特朗普之家，就像这个对吧？把什么改成就是把企业的 logo 啊改成自己的 logo， 把自己的名字加上去，就光宣传费用都省不少钱。这个我不是黑这个企业家啊，从这个经商啊，从这个企业的角度，特朗普比不上他，照他还稍微差点。就是特朗普的商业成就其实不高，而且特朗普他不是创一代，对吧？他是富二代，所以说特朗普在学他没毛病啊。特朗普为美国省的钱啊，据他自己宣传啊，还有马斯克说一年要省1万亿美金啊，对吧？特朗普现在所做的一切处心积虑的都是为了美国省钱，都是为了让美国的乡下人过上体面的日子，让乡下人对未来有信心有希望，对吧？让乡下人不会再吃那些回收的黄焖鸡，对吧？发黑变质的黄焖鸡啊。所以这样的恩情美国人难道不应该去还吗？特朗普这样的恩情美国人一辈子能还得完吗？都要花几代人去还啊。就像万斯警告泽连斯基说的那样，万斯对泽连斯基说啊，你只需要说谢谢，你要感恩。当然了，这个万斯他学艺不精啊，因为他只学了一半，因为这是一个贯口啊，叫你要感恩、感谢、感激，他只说了个感恩。所以这个万斯啊
也要继续进步啊！恭喜美国人民啊！美国一个太阳正在冉冉升起，希望美国人好好享受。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